啥都能吃。我要吃猫姐，要吃奶酪，又吃范特西，就问你给不给我吃，给不给我吃，不给我吃就吃你。青绿毒，这还给我涨了300分。别告诉我，这他丫的还真能吃啊。哐哐两下，这人给我干到了480分。果然这作者没骗我，虽然不知道这是个啥，只要是能吃都是好东西。这下哥们是真成大胃王了呀，不对，应该是麻袋蛋。哎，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。还有这个篮球，一看就是我家哥哥的，直接吃掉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既然我们万物皆可吃，这个小蛋仔我们能不能吃呢？你不要过来啊！想得美。哎，这他也不能吃啊。那你这其他的什么栅栏豆子，哥们可就不放过了。然后就发现了一场案发现场，地上一滩血，旁边还有蛋井四。你说你咋就不救蛋呢？无奈的我也只好这样了。这个不是我吃的啊，这是他自己流到我嘴里了。嘿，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。不仅如此，孙悟空的筋斗云、金箍棒、什么扑克牌啊，还有这龙蛋，没有一个是我不能吃的，就连龙妈我都吃了。你以为这边看见他们在举办婚礼，没事，你结你的婚，我吃我的席。你婚结了，席我也吃了，这不一举两得吗？顺便再吃个钻戒。什么？你问我钻戒哪去了？我绝对不会告诉你他被我吃了啊！万万没想到啊！更离谱的是，这里我还发现了僵尸博士各种各样的实验品变异蛋，只能说太好吃了，一不小心就把变异蛋给放了出来。在吃完岛上所有东西之后，我却发现我居然还差5分。为了寻找到这5分豆，岛上也仅剩着传送门了。结果，很显然，这俩都是假的。所以呢，在我观看回放时才发现，在5分19秒的时候，居然有一颗5分豆掉了下去。那我还吃个蛋呀！